队长，挺住，挺住，挺住，没事。亚瑟，哎，这样怎么行啊？竟然告诉我，你自己去看，队长，队长，队长。我们彻底摧毁了制毒工厂，但是提供毒资和生产线的罪魁祸首却逃脱了。他手上血债累累，不仅有我们的，还有你的父亲裴永岩和兄弟卓然呢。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你以卓然的名义回到这儿，除了要接近夏初，以获得夏光远教授的研究情报之外，还想替父兄报仇。你三番几次的梁木泽想要置他于死地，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你是在帮助你真正的仇人为非作歹？你知不知道你的父亲和你的兄弟一直死不瞑目？告诉我，谁在背后指使你？你骗我！是不是那个老爷？是你的丈夫？他就是潜逃多年的通缉犯陆文龙，对吗，裴玉？我没有错。我没有错，我杀了梁木泽，把江川杀了，杀了！我杀了他，我杀了他！爱奇艺 Two Black 系列版，我的滴答的在。